谢谢。哇！怎么样啊？你是怎么做到的呀？怎么还有这种操作呀？甘拜下风。甘拜下风。想要跟我混，就得遵守帮规。帮规？你真是丐帮的人？这么多好菜，怎么能没有好酒呢？你来干嘛？我也不想来啊。方才我在院子里遇到小翠来给你们送酒，谁想到她突然坏肚子了，没有办法，我才替她送来了吗？陈碧山庄就没有叫小翠的丫鬟。那是我记错了？她是叫小花还是叫小红来着？哎呀，叫什么不重要了，反正名字就是个代号。不过这壶酒来的正是时候，请留，就当是你的践行酒吧。践行酒，爷爷。是这样，江湖上有朋友给我传信，说知道伯爷景行的行踪，我想让你去一趟，把他给抓回来。可是，爷爷，您这个消息来源可靠吗？有消息总比没有消息好，最起码要尽力一试。你是江家的传人，这也是你的责任。爷爷，你也知道，以孙儿现在的功力，恐怕不是伯爷景行的对手。我会陪你一同去的。我们去哪儿，爷爷？惊云山。小长老，咱们这是要去哪儿啊？想入丐帮，当然是得先拜见帮主了。哎，咱们还真的要去跟他去丐帮吗？丐帮是武林第一大帮派，虽然与我们的交集不太多，但是依靠帮众众多，走街串巷，消息灵通得很。这一次我们跟着他们，还说不定真能知道什么消息呢。哎，你们俩在那嘀咕什么呢？是不是不愿意去啊？哦，没有，这怎么可能呢？能见丐帮帮主是多么大的荣幸啊！只不过我这兄弟啊，初来乍到，没见过什么世面，有点害怕。哎呀，怕什么？帮主是我哥。这小鬼头还真是人小鬼大，只是可惜这么小就当了乞丐。哎，我哥也是像他这么大的时候失踪的。小时候，英峰兄总是喜欢带着咱们三个一块玩，他比咱们都聪明，武功比咱们都好，咱们都喜欢跟着他。也不知道他现在在什么地方，是不是跟着孩子一样境况惨淡，也或许
他已经不在这世上了。走吧。我说你怎么还真的要去静云山啊？翠雪已经把马备好了。哎，我说你这人怎么一根筋啊？本尊就站在这儿，你还要出去找？你找个鬼啊！我知道，但这次我必须要给陈碧山庄一个交代。如果再迟迟不去，我怕爷爷会对你产生疑心。怀疑就怀疑，本尊还怕他不成？想当年要不是本尊被人暗算，哪还容得他占得了我一分便宜？好了，我现在赶过去的话，应该在晚上就能到，明天的话应该就能赶回来。你要是还能看得到明天的太阳，记得托梦告诉我一声。哎呀，我肚子疼。那你是不是胸口也有点疼啊？我嗓子还痒痒呢。好了，别装了，没时间在这跟你唱戏。哎哎，老贼，老贼，老贼，不会来真的吧？哎，一个个懒懒散散的，你们在这干什么呢？啊！哎呦喂，哪儿来的两个这么细皮嫩肉的？去去去去！这两位可是我新收的小跟班，我罩着他们。如果你们敢欺负他们，我跟你们没完。这小鬼头还挺仗义啊。帮主来了，帮主来了啊。帮主好。你不是说帮主是你哥吗？在我们这儿都是这样叫的，这就是一个尊称。都起来吧。这两位是？这两位啊，是我在街上看到的，哭着闹着要加入丐帮，所以啊，我就把他们带回来了。想进我们丐帮也不是不可以，但是丐帮有丐帮的规矩，要经过一个仪式，你们能接受吗？快点，快点，快点。你这小姑娘怎么吐人啊？太没有礼貌了吧！息怒，息怒！你们到底是什么人？来我丐帮有何目的？小帮主，息怒！我们来这里其实是希望贵帮协助我们找一个人。哼！谁？伯爷景行。本尊是装病的，用不着喝药。快拿走吧。你这些话骗骗江青流还可以，你觉得骗得了我吗？你今天晕倒并非是刻意装病，是你的身体情况更加严重了。本尊本来是想装病的，没想到装着装着就真晕了。你也别唉声叹气了，本尊的命是石头做的，死不了。你就实话告诉我吧，本尊还有多长时间能活？半年。现在就算是我寸步不离的跟着你调理，也不过两个月有余。两个月？那我还能查出寒阴谷的真相吗？现在看来，这个江隐天是铁了心的要用江清流交换你的下落。如果一旦交换成功的话，那么整个武林得知了你的下落，必定会合力追杀你。如果真到那个时候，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别说两个月，两天你都撑不过去啊。江家老儿真是黑心啊。我今天见过月哥了，他的态度也很坚决，我怎么劝都没有用。哼，他当年与本尊三战三败，我还差点烧了他的金云山，他怎么可能大发慈悲高抬贵手啊？早知如此，何必当初。那你到底有没有考虑好要不要跟新月阁交换呢？你不是一直不赞成我拿江清流交换吗？
现在情况不一样，与其在这里坐以待毙，倒不如我们先下手为强。老贼，你大早上做什么妖啊？小娃娃，你过来，别害怕。别，你别过来啊！咱们有话好说。你过来，我悄悄跟你说。我告诉你啊，宁为玉碎，不为瓦全。我就想跟你用个功。既然你这么说了，我倒要看看你是怎么个碎法啊！你打算给我运功啊？要不然呢？我说你这脑子里天天都想些什么呀？过来啊，脱衣服。你运不运啊？不运拉倒啊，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转过去。闭上眼。其实你只要把我交出去，就能换回武林盟主的位置。那是最简单直接的方法。那你为什么没交出去？是因为我的身体里有你的内力吗？那你现在还在给我运功呢。小景啊，从小到大呢，我都被人耳提面命，登上武林盟主之位就是我的使命，所以我一直在努力。然而当我真正的登上这个位置之后，我才发现我有点怀疑自己了。我才怀疑他们对我说的那些事情，哪些是对的，哪些是错的。比如武林盟主之位，又比如说你。你说的这些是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是说，武林盟主对我陈碧山庄是很重要，但是我绝对不会拿你去换。运功的时候说话是会走火入魔的。那也是你先说的。是吗？我怎么不记得。博野景行这个魔头恶贯满盈，现在已然侥幸逃出江湖，所有的江湖人现在都已经陷入了巨大的威胁中。不是我不想帮你们这个忙，对于博野景行这个人，我也只是略有耳闻。两位可知他年纪何许，样貌如何？既然如此，两位还是请回吧。帮主，帮主。帮主。你们两个在喊什么呀？有人把我们衣服骗走了。帮主，我们先告辞了。就是他，他是个骗子。就是他把我们的衣服骗走的。小景，这位前辈，您半路上把我叫过来，而且还知道我要去金云山，您到底是什么人？哼，这世界上还真没老夫不知道的事呢。难道您就是传说中的新月歌先生？正是在下。前辈，您今天不会是让我来陪您喝茶下棋的吧？来，尝尝我这茶，上好的明乾隆井。喝茶就不必了，前辈。我今天来呢，就是想知道我爷爷他到底用我去换什么样的消息。他最最重视的事情，难道是武林盟主？是博野景行。小景？那小景的身份？你先别急嘛，游戏还没开始呢。难道爷爷有所察觉了？人心这东西我还真不知道。不过呢，今天博野景行也来了，
伯爷景行也来了，他来找您干嘛？看来你什么都不知道啊。其实那天我分别找了两个人。两个人？难道另一个人是伯爷景行？没错。那他需要什么？他要寒阴谷的灭门真相。难道你用我去做交换条件？没错。这我只是想玩一下，这么有趣的事情我新月哥怎么能轻易放过呢？是不是江盟主？我猜你是在测试看我到底对他们谁更重要吧。我可没这么说啊，我只是觉得有趣罢了。可萧景并没有让我来啊。可他知道你会来啊，并且他也来了。而且不会的，萧景他不是这样的人。你个妇道人家到青云山干什么？这大晚上的，你让孙子单刀赴会有何贵干啊？我们祖孙之间的事情不用你来操心。拜托，他每天身边睡的人可是我，我可是很关心我的夫君的。这小娃娃怎么爷爷让他去哪儿他想都不想就去啊？你真是有趣有趣啊。新月哥，你要的人我给你带来，我要的人呢？伯爷景行呢？哎，这位大叔，你又是谁啊？啊，越来越有趣了啊。你笑够了没有？我问你，我要的人呢？哎呀，这爷爷为了一己私欲可以把孙子都卖了。这可真符合你江隐天一贯以来的风格。还有你。等会儿。什么？你把江青柳给卖了？你怎么能干这种事儿呢？这不关你的事。新月哥，人我带来了，如果你背信弃义的话，你今后在江湖上还怎么行走？哎，人是来了，但不是你带来的，是我自己带来的。嗯，青柳，你夫君。萧景，爷爷，这么巧啊！我刚好路过这儿，你这一大早的要去哪儿啊？爷爷让我去找他。你找我有什么事吗？啊，对了，新月哥那天把你给掳走，没对你干什么吧？哼，他能对我怎么样？这，我哪知道啊？连你都不知道，那我怎么能知道？哎，我说你今天怎么回事？没怎么。你不能因为江隐天把你给卖了，你就把气撒到我头上啊！你已经是成年人了，要会理智的分析问题。再说了，你难道不知道吗？江隐天就是那种人。那你呢？我本尊那当然是天下武功第一，而且是第一仗义的大侠客呀。哼。哎，这小娃娃今天是吃错什么药了？本尊好心来关心你，结果你给我来这一出。现在这年轻人怎么越来越难伺候了啊？哎，那个，你好。哎，你说咱们两个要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我这两天是在想，你说这全武林的人都找不到伯爷景行，我俩这样能找着？嗯，也是。嗯，咱们连伯爷景行长什么样子都说不清楚，就算他从我们身边走过去，我们也不知道他是谁啊。是啊，你在我身边这么久，你是不是就是伯爷景行？哎呀，你们两个又是一无所获吧？是啊，小长老，你说我们都在这一上午了，怎么一点进度都没有啊？我不都告诉你们了吗？这做乞丐呀，
就是得豁出去。你们豁出去了吗？哎呀，你们还是改行吧，这样早晚真的是要饿死的。饿死？走，长老，带你吃饭去。走。爷爷。清流。爷爷，我想您一大早特地把我给叫过来，是想跟我说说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清流啊，昨天的事情，爷爷也是迫不得已。为了早日抓到伯爷景行，我约了新月哥，他答应我，但条件是拿你换伯爷景行的行踪。我承认，我动心了。所以，其实，在爷爷心目当中，我就是一个可以随意拿出去交换的条件。换句话说，我只是想用就用，不想用就可以随意丢弃的一枚棋子罢了。当然不是。这件事是爷爷考虑不周，爷爷给你道歉。道歉？我真没想到爷爷竟然会说道歉两个字。是爷爷的错，爷爷就认。按说至少要跟你商量一下，但我心太急了。我已经想好了，只要从新月哥那儿得到了伯爷景行的行踪，咱们爷俩就全身而退，我不会把你留给他的。可谁知道，新月哥压根就没想跟你玩。我也没想到他是个出尔反尔的小人，但我倒是从心底里佩服新月哥，毕竟他让我看清了很多事情。清流啊，你是我唯一的孙子，也是我们江家的希望，你一定要相信爷爷，能原谅我吗？您是我爷爷，您无论做什么事情我都应该原谅，不是吗？你是个懂事的孩子，不会让爷爷失望的。毕竟我是爷爷一手培养出来的接班人。清流。哇哇，两位到底是何方神圣？难不成是我们丐帮背后的投资人？哎，不，你还是我们俩的领导。哦。哎，小领导，你今年多大岁数了？11岁了，伤情太多，感觉自己也不会爱了。你这么小就出来混丐帮，家里人呢？家里穷啊。其实还有个弟弟，也没有人真的在意我，所以我就自己出来了。你看自己靠自己，这不也挺好的吗？对吧？这个你先拿着，如果以后再有人欺负你的话，你记住来不老城找我。哦，那你们俩还要入丐帮吗？今日啊，咱们只聊私情不谈公事，这鱼还请领导先动筷子。哎，你说咱们这几天到底是图个啥？也许就是为了让我认识这个小家伙吧。哎，师兄，你说景爷到底什么情况啊？从青云山回来之后就没几天正常过。我拿着他怎么了？哎，你没有发现吗？他这几天啊，不嚷着要生孩子了，也不喊着要抓假的伯爷景行了，更重要的是，竟然不跟江少爷顶嘴了。这件事情最奇怪了，他以前哪天不跟江少爷拌嘴了？夫妻嘛，这感情是吵出来的啊。我男生他这是哎，江少爷，哎，好几天没看见你了，找我何事？没事，我就随便问问。现在没事都看不着人了是吧？我本来在某些人心中就是可有可无的吧。你这个人啊，没什么优点，
就是一点好。什么？有自知之明啊。老贼你。我怎么了我？你自己摆不清楚自己的位置，还莫名其妙的把气撒在我身上。老贼你还讲不讲道理啊？啊，我莫名其妙的被你耍了一通，我生点气怎么了？我就是不讲道理，给你点脸你还真把自己当成个人物了。要不是本尊虎落平阳，哪还轮得到你这个小娃娃对本尊指手画脚的？想当年本尊一统江湖的时候，你还不知道在哪儿呢。这不就是看不起我吗？你不是就嫌弃我江青留在你身边拉低你档次了是吗？我武功是不如从前了，也不再是武林盟主了，但我告诉你，我只要把你交出去，我什么都会有。那你倒是交啊，你倒是得有这个胆子呀。你别以为我不敢。你就是不敢。你江清流就是个懦夫，就是个窝囊废，什么都不敢。你不敢反抗，不敢面对自己，你甚至不敢说出自己的心里话。这也太狠了。直到现在你知道自己被人给卖了，你还只会在这里阴阳怪气。你除了敢跟自己过不去，你还敢干什么呀？二位，吵架归吵架啊，不能什么都往外说啊。再说可什么都说出来了啊。对啊，景爷，你也是，怎么什么话都往外说呢？切。怎么办？不知道啊。南宫大人到。嘿，报。嘿，属下报南宫大人今日前来，属下有失。报。宋将军，属下在。军中出了叛徒，你该当何罪？没想到我在你心中是这般形象，亏我还处处维护你。切，崔雪，崔雪，崔雪不知道去哪儿了，这人不顺的时候处处都不顺。行了行了，别喊了。崔雪啊，刚才被老夫人叫走了。奶奶找崔雪干嘛？我怎么知道？不过想想也就那么点事儿，大概是在操心你续弦的事儿吧。续弦？家里有这么一个就已经够焦头烂额的了，真是。香兄，你这是还在跟嫂嫂吵架？你够了啊！你别再跟我提他。对了，你今天来找我有何事啊？哦，江兄，你还记不记得之前嫂嫂让我和应许两人去丐帮里打听博野景行的消息的事儿？哦，这件事啊，你不提我倒还真给忘了。对了，你们俩有没有找到什么线索？哎，我们什么都没打听到，所以我们俩觉得这个方法有问题。估计嫂嫂也是受人蒙骗了吧？可能吧。那几坛女儿红啊，我看你和梅大公子在那儿也吃了不少苦。哪天啊，我找人专门给你们送到不老城去。我今天来为的正是此事。怎么还怕我不给不成？哎，不是，来坐。这个事儿是这样的，我和应雪在丐帮遇到了几个小乞丐，都是11岁的样子，生活困苦，受人欺负。应雪啊，自从丐帮回来以后就郁郁寡欢，闷闷不乐的。我觉得他可能是想他哥哥了。可能是触景生情了吧。是啊，你说这个梅应风也真是奇了怪了，都这么多年过去了，连一点消息都没有啊。
我跟映雪两个人这么多年也没有放弃过寻找他，甚至在邪教里都安插了人手，可还是没有一丁点的消息。这也真是太奇怪了。也许是走丢的时候年纪太小了，所以我看映雪最近的样子我有点担心，所以就想请你跟嫂嫂一块去不老城喝酒，大家一起放松放松。一来呢是给映雪缓解缓解，二来你和嫂子也热闹热闹，省得你们俩没事闹别扭。哎，我跟你说啊，我们俩那不是闹别扭，那是原则问题。两口子有什么原则性的问题啊？就这么说定了，后天下午不老城，你带上嫂嫂，不见不散。我答应你，我去，但他呀，不一定。你们两个，一个都不能少。走了。听川花蝶说你找我。哦，谷主，你这样熬制胭脂丸的花露有些不太够，估计你要去跟江少爷说一声，让他吩咐一下。本尊不去。你不去？你不去你可就断粮了。士可杀不可辱，本尊就是不去。那你就只能饿着肚子了。饿死我也不像那个小娃娃低头。你应该知道我为什么找你吧？知道。你能不能先别下了？你到底在他们之间挑拨什么了？我告诉你，老夫从来不干挑拨之事，我只是陈述事实罢了。事实？我敢保证你没有陈述完全的事实。哼，部分事实也是事实啊，反正我没有骗人。好，那我现在就请你去跟他们俩把事情说清楚。哎，明眼人都能看出来他们俩现在是什么情况吧？那你得按规矩来办事儿。要解决误会，那你得满足我的条件。说什么条件？先把这盘棋陪我下完。星月哥，你幼稚。幼稚就幼稚呗，这盘棋都已经下了快30年了。梅家小娃娃，听说你最近心情不好，谁惹你了？本尊去给你报仇。不用了，小嫂嫂，都是些陈年旧事了，不提也罢，不提也罢。行了行了，大家都别再讲这些不开心的事了，这可是清流兄给他上好的女儿红，来喝酒。哼，女儿红是给出去了，可是当初打赌说要哄我开心这事儿可没解决呢。哎，嫂嫂，你就别再死心眼儿成不成？这两口子吵架还有什么过不去的？我倒是想大人有大量，可是某些人啊，他是有要跟我和好的态度吗？这种事情不提也罢。江兄，这就是你的不对了，你这家务事都处理不好，怎么还能面对外患呢？清官难断家务事啊，还是这酒最好。梅家小娃娃，本尊想起一件事。什么？你心情不好是不是因为找不到你哥哥？嗯。你可听说这江湖上有一个人称神鬼通的活神仙？嫂嫂说的可是新月哥？没错，就是他。这个人啊，可是号称只要江湖上有的事情无所不知无所不晓啊。你要是实在没有办法，可以找他去试试。其实我已经不抱多大希望了，都过了这么多年，应该很渺茫了吧。这不一定，这个新月哥呢，他的消息特别的灵通，咱们倒是可以试一试。不过这人也特别的奇怪，如果你想知道什么消息，你就必须得拿一个东西去换。只要他愿意告诉我哥哥的下落，什么条件我都愿意答应。哎，还是我们梅家娃娃觉悟高啊，不像某些人。某些人？哎，某些人怎么了？难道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什么比真相更重要的事吗？啊，难道人是没有感情的吗？难道人是可以为了利益就去牺牲？
好了，这把我输得心服口服。30年的愿望也了结了。玩够了吧？跟我走吧，去跟他俩把事情说清楚。其实你有没有想过，或者不知道真相，对他们来说或许是件好事呢？人生干嘛要活得那么明白呢？是，但是人生本来不就是苦行吗？知道也好，不知道也好。所以啊，我才是这世界上最惨的人啊。哼，你说的太对了，世人皆苦，就连你这种人都无法幸免。其实我今天做了一个决定。我不想再听你绕弯子了，有话直说。我打算放弃告诉世人我所知道的一切了。啊？因为没有意义。你看，江隐天可以拿他孙子来换取真相，对于他来说，这真相亲于他的骨肉，我要这江清流又有何用？对我来说，什么都没用了。说得好，我真为你能有这种觉悟感到欣慰，欢迎你回到真实的人世间。行了，月哥，那我先走了，咱们后会有期吧。还会有期吗？只要你想，就会有的。还有关于那两个娃娃的事情。嗯，别担心得太早了，他们现在好着呢。江清流亲了你？没错啊。你确定？确定啊，我本来是想一巴掌拍死的，可是我一看是江清流，我这手就没使上劲儿。出去。哎，那你们说江清流主动亲了我是什么意思啊？他爱上你了。啊，对，这就是爱情。感觉如何？爽，很爽，非常爽。天哪，这是爱情吧？这是爱情吧？真的吗？男神，不管怎么样，作为您的粉丝，我都支持您。这是真的吗？嗯。哎，小景。你小心！哦，走走走。你来找我干什么呀？不，我那个没干什么。嗯，我就是想来看看你。那你能解释一下昨天那个吻是什么意思呀？你觉得是什么意思，就是什么意思呗。咦，好舒麻呀！哎呀，年轻真好。男神，祝你幸福，给你比心心。